我们夫妻呀，一切很顺利，很好啊，调整到现在啊。那么这么说了说，大家知道，那么是很好，我们就照这个做嘛。那么也会打中医牌打得很好，那是打佛七必须要的最重要的法器。那么以后也可以，那么放假的时候啊，有一位出来给教一教啊，聚会啊教一教啊，那么会的人才越多越好嘛，那么打的也是越好才越好啊，大家的研究切磋琢磨，做大中医牌的法器。至于佛七其中引磬小鱼啊都没有什么，不过可以分派开，大体有2位3位轮流打引磬，拜佛的引磬，绕佛的引磬。那么小鱼啊，等着过斋堂的时候啊，最好有2组3组。我们这个斋堂总是不远，距离念佛堂不远。那么最初有一组，就是一个引磬一个木鱼，最后再有一个引磬一个木鱼。说最后啊，那么就是也可以说是在中间那么有引磬木鱼，这样前后啊彼此能呼应上，这个法器的声啊，大家都能听得着，不能说是最初的引磬木鱼走得很远，后面听不着了，那么后面接着有后面的，这样好或是打的引磬木鱼啊，在门口，一边在斋堂的门口，一边在还有大殿念佛堂的门口，彼此能呼应上，那么大家听的都是有引磬木鱼的声，那么接着念佛，佛号不断。人多了的时候需要2组引磬木鱼，以至再多了拖得远了这个牌啊拖得远了，那么也可以有3组都可以我们也是练习会打大体比如说要归位，那个这个大磬要紧，其他问询就是打这个大引磬也可以。不过是打大磬的时候，就要比南无阿弥陀佛，说我字压，那么托字打，那么给大家一个心理上的一个准备不要砰一下打，那么都是先阿弥陀佛的我压托字打，大家心里有准备，不至于吓一跳。大体功课本上呢有压的地方是个3角我想象一则是开始二者要紧是给大家心里一个准备，不要砰一声吓一跳所以那么我前天说，我今天再公开再说一说，叫大家都了解归位的时候，或者是普通做功课的时候，以至于念南无西方极乐世界大慈大悲阿弥陀佛归位的时候，或者是普通做功课的时候，以至于念南无西方极乐世界大慈大悲阿弥陀佛有过斋堂的时候，都是先压一下表示要这个底下就要打一个大磬了大家心里有个准备就比较好还有佛前呢所放的茶几电风扇都要摆的要正八正道那么说是有五邪命，不要斜不要歪，而要处处都摆的正比如现在这蜡烛台都看这一对距离就它一样，或那个坎的那个中间的那个木头距离也都是叫它一样，这边好。那
那么花瓶啊，以及地下的那个莲花灯，也都叫它一对一对的，那么两边一样一样的距离呀、前后啊，这样好。我们只要是窗都关，那么就有冷气，空气特别清新呢。那么没有冷气的时候，一定要开窗，要通空气。这么多的人，不然呢，空气就污浊呀。那么现在我们就恰好，那么有冷气，窗都关的，这边好还是，总是现在还是盛夏呀，一年之间最热的时候，这比我们有冷气的设备啊，就开冷气就比较好。不过早晚呢，有时候凉啊，我们就少开调节就是，比如电风啊，也有强风，也有弱风，我们就调节就好。那么这么样庄严的念佛堂，其他的种种佛前的庄严呢，花啊、灯啊、瓶啊、香炉的种种，那么都要配合才好。那么再就讲用功夫啊，那么很难得，那么有些莲有上根深厚，过去是生中的上根深厚，就是五根，这个的根深厚，那么现前呢，又法道心，就是无力，那么这样子，大家念佛啊，用功啊，就必得一心不乱，那么能吃一顿，日中一食，这是佛经上讲的比丘出家这个意思。那么以后有居士啊，给送来稀粥，那么佛呀就准许开园，早晨可以喝稀粥。佛就说：粥有十利，饶也恒人，果报无边，究竟常乐，有10种利益，那么也就可以吃。那么最初佛都是日中一食啊，那么这个意思，我们日中一食也好，因为有居士给送粥，常粥或者准备有粥，那么就喝点粥也好。大多数有时候佛说最初不准，以后有开源呢，大体就是可以不吃也可以吃，意思。那么大家那么一直在那打坐用功，用得很好，至于说练腿子解家趺坐呀，是平常练。等到真正用佛器的时候，打佛器的时候，这个腿子不要勉强练。勉强练又酸又疼又麻呀，影响了心地用功的。中佛法要紧是一切为心造，练的是心，而不是练的这个腿子。可是腿子能爬好了，解家趺坐，当愿众生善根坚固，得不动地呀，那么就比也好。那么这倘是有什么这个生理的关系，我们随时随地调佛法的。那么头1、2天我没嘱咐，就是我们2只手啊要结法界定印，放在腿上，不要旋虚空。现在没有旋虚空的都放在腿上就比较好。要是夏天热了，那么有行板，就是有那个竹板放在腿上，手放在竹板上，那么脚底就不热。星板呢是一个竖心的边，天上那个星星、月亮那个星字，这叫星板。常常打坐的人呢，必须有这个星板，就比较好。他不那么闷热呀，心里就比较清醒，所以就叫星板。至于心地的功夫啊，
以持名念佛为正行。说是本来无一物，何处惹尘埃？那么不是善，不是恶。那么过去心不可得，现在心不可得，未来心不可得。不生亦不灭。那么就在这个意境中这是很重要的。那么总说我们要持名念佛才好。那么要讲呢，空观念佛呢，也就是一字一字的念过去不听。那么6个字佛号念过去，又一句，又念第二句的6字佛号，南无阿弥陀佛，念过去又念过去，一字一字念过去，一句一句念过去，念过去这个声音呢，这个音波要消失在空中。那么这不是空吗？一字一字，一句一句都不停音波这个声音就消失下去了，这不空吗？那么所以佛教对我们说是空这实在是空。那么可以虽然说如此，就是万德洪名谨念无量的功德。别说是正的一心，就没正一心念了7天也是功德无量，消灾延寿，增福增慧一切的事情都顺利。那么佛号一举那么心中说是有佛即心即佛，即佛即心，是心是佛，是心作佛那鬼神见得的恭敬尊重，那么这多好呢！消灾你看有人念佛，癌症听了到现在7年，这个癌症没把人打倒撂倒，你不是消灾吗？有人说一个佛期之后他所有的事情都那么顺利都那么这比达到他的那个本意他说是很好那么这就是念佛的功德再是那么我们念阿弥陀佛的万德洪名这是观音菩萨和我们有缘，地藏菩萨和我们有缘可是再念也没有念阿弥陀佛念的真是的梵音了亮那真是梵音海潮音，胜比世间音，是归须成念，太好太好。还有呢，我想念那个原来那个梵音梵字梵音南无阿弥达布达呀不如念我们华语南无阿弥陀佛念的顺利好听。南无阿弥达布达呀，那么好不是6字后面的7、8个字就不如南无阿弥陀佛这么念的好，更不如我们4字符号念的好。可以我感觉阿弥陀佛和我们订单这方面的众生有缘就和扶桑国念佛法门还也不如我们那么有缘。扶桑日本他念阿弥达不字，那么阿弥达不字，那么这个音不如阿弥陀佛。
利落，干脆4个字，也好念，念出那个音波也好听。那么就有这种住山的修行人啊，是在福州的鼓山念这个韵调。那么台中灵山寺啊，过去这个老当家是德钦监院士德钦法师，他去受戒时候他听的。那么让我到台中灵山寺主持的时候，我一听太好了。我以为台中是文化城，再配的台中佛法很兴盛，我以为是那么有人教的。一打听灵山寺这个德钦监院士，他说他从福州鼓山后山中修行人，他受戒